听说你们想我啦，听说你们想我啦，你们有没有想我呀 ？Hello， 我回来了。上一条视频你们看到的呢，是我之前的库存，所以这条呢，才是我真正修养好之后的回归吧，算是。然后新的，不好意思，他们在弄厨房的东西，所以有点声音啊。然后这边呢是新的一个环境，全部都已经布置好了，所以我现在可以正式开始开工了。如果说你们看过我小号的，应该知道最近不是因为我懒啊，是真的是因为最近，哎呀。真的是因为最近身体不太好，所以我的高产就脱节了。因为真的已经半个月没有拍视频了，所以就讲话稍稍有点尴尬，你们就不要介意哦。雀斑妆很多人都拍过了，对吧？但是我觉得这个雀斑妆还是可以出门的那种雀斑妆，而且看上去很可爱。希望你们会喜欢吧。嗯，好了，接下来就看视频吧，拜拜。我要去吃饭了，他们都在等我。下期再见，我的老婆们。教你们最近一个非常懒人用的护肤方式。昨天晚上我很懒的情况下，我就是这么用的，先用这个喷雾嘛，喷满脸，再用那个面霜。这面霜我还在试用阶段，到时候如果非常好的话，我再推荐给你们。因为暂时我用它还是很好的，可是我想连续再用一个月左右，因为它有水喷在上面，所以就会特别的好揉开那种。不过在喷喷雾前，我是敷了一片面膜的，然后它会变特别水，很好抹开，它会吸收的非常快，过了一会儿就好了。这是很懒人的方式啊，平时还是眼霜啊什么都是要护理的。就如果说你有一天特别懒，不想去涂那么多护肤品的话，你就可以用这个方式。我感觉昨天弄完，我早上洗脸都是特别滑的一个状态。我发现很多人都在那边说这个喷雾很好用，很开心啊。但是呢，可能你在皮肤非常健康的状态下，你用它是没什么太大反应的。基本上所有的喷雾都是这个样子的嘛。但是当你过敏期的时候啊，你用它都会特别好，因为它结痂速度会让你变快。还有一点就是，它用完之后至少不像别的喷雾一样用完脸会有点干涩的感觉，它用完就脸还是嫩嫩的，非常细腻的那种感觉。最重要的是价格非常便宜，就喜欢用喷雾的人啊，我还是非常推荐这一款，因为它现在还是我的心头爱，会把它放在爱用品分享里面的那种。这一大罐我已经喷到只剩这么一点了，天天喷，然后身边的朋友也天天在拿着这个东西在喷。跟你们讲，我刚刚订了那个机票，老泪纵横。我跟你讲，刚刚订完，因为订错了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去香港的嘛，感觉往返会比较便宜，所以呢，就想说那就直接都从杭州走，然后往返都订杭州的。然后一开始呢，去的机票已经订了上海去香港的，结果他退票，你知道退多少钱吗？退给我50块钱。才50块，两个人才退给我100块，这不敲诈的吧？就前后就5分钟的时间，我又不是什么起飞前2小时退订，你说是吗？啊，好心动啊，很蓝色，很香菇。哎呦，屁股又痛，最近是不是被扎小人了？然后给你们看一个新的，我就在手背上试了一下，准备给你们就是上瘾给你们看呐、啊。贝卡的圣诞限量款，好看吗？包装盒都没扔的，好漂亮，闪闪亮亮。然后这个呢是腮红集合盘，腮红修容集合盘，这个是眼影的那个包装，里面是长这样的。我个人觉得腮红盘超好看，给你们看一下腮红盘是长这样的，是不是很好看？里面都是带珠光的，很漂亮。没事啦，包装做的非常华丽丽。这个呢是一个眼影盘，它是大地色配系的眼影盘，就比较符合我今天的那种妆容。试一下颜色给你们看。哦，好看吧？是不是很好看？看得到吗？嗯，然后中间那个呢是提亮色，我感觉是大多数人会很喜欢的那种大地色系，这个颜色还有点偏暖的那一种，好看。打底色着色能力都好强。You should love me.
这个是植村秀送的金毛夹，有没有很可爱？好可爱啊！本来我就很想买这款金色的，这次呢他们送我了，而且还多了一个这个小挂件，好可爱哦。嗯，炸开的花朵，给你们看一下三支 PF 的眼线笔出来的颜色分别是这样，然后我手上用的这支呢是这个颜色的，我感觉还蛮特别的，蛮好看的哈。先试一下它会不会过浅，如果过浅的话，我可能还要用第二个颜色来加深它。这颜色好像有点过浅嘛，你看它画那种内眼线会比较好看一点，有点银灰色的那种感觉。画上眼线可能有点浅了，然后再用这支棕色的来试一下，这支棕色很偏深，你看，这支棕色非常深，然后黑色的这支呢是这个更深一号，其实棕色跟黑色有点差不多。然后把睫毛根部填满。接着就是这款腮红盘，给你们看一下颜色啊。腮红、高光、修容它都是一体的，它后面呢会告诉你哪个是高光，哪个是修容，哪个是腮红。二和下面这三个是高光，我先把高光试给你们看。哇哦，中间的特别亮。最后一个是修容，最后一个呢它也是带点珠光的，所以当古铜粉会更加好一点。再加一点雀斑，passing time till it's over, just hoping one day you'll be found.